我们整个养殖基地是一种仿生仿美洲大蠊生存的环境，它喜欢是多缝隙的场所，喜欢在夹缝中求生存，我们就做了这个叫芯片，我们叫芯片，美洲大蠊就是。有些觉得奇怪，然后有些觉得你有生意做得好好的，你何必要给整这个东西啊？但是我觉得，就是我想说的，很有益，能够给社会带来贡献，对经济价值来说也比较好。如果说我们的村民能够跟着我的脚步走，那么也会带动我们村上的很多村民共同致富，这就是我的目的。哎，你的手，哎呦！